欢迎新进直播间的小伙伴们啊！头发没干，等一会，等干了就扎起来。龙，你昨天是不是也在我直播间？爱你爱你。你怎么看了一眼就走了呢？谢谢啊，谢谢大家的喜欢。注意好你们的言辞啊！少来，不要在这里。寺庙有点现实啊。寺庙还是比较现实的。希望你们可以在直播间好好说话啊。来了，大家都是开心的，能不能把氛围搞得干净一点？
谢谢浦江的粉丝灯牌，对吧？就是来，大家来了就是为了开心的，你开心我开心都开心，不是挺好的吗？谢谢西西的小心心。啊，有吗？我看见了，我看见了，哪里有？你给我，我没注意，我很少，基本上下了播很少看。中午好，中午好，欢迎新进直播间的小伙伴们啊。
怎么了？你也是安徽的吗？嗯。理解不了什么？哎呀，没明白你说的啥意思？屏幕的左上角写的很清楚啊。看不了。不知道12点半1点的样子吧。
停留在直播间的小伙伴可以动动小手给4秒点赞啊，谢谢大家。已经写的很清楚了啊，屏幕的左上角。No.什么行吗？没看见。谢谢遇见，遇见，你是在这里待很久了吗？
嗯。欢迎新进直播间的小伙伴们啊！喜欢4秒的可以给4秒点点关注，点亮粉丝灯牌。
谢谢百财的小心心，这又来一个娃娃。嗯嗯。黑色看不清楚吗？谢谢百财。谢谢你的繁花似锦。爱你，爱你，爱你，爱你哟！
欢迎新进直播间的小伙伴们。今天数据不太好。谢谢百财。黑色，今天是黑色，看得不清楚吗？黑色，浅黑色好像是。你发了什么？我没看见啊。今天怎么这么多脏东西？